像小孩秋天这个季节、秋冬季节特别爱咳嗽，孩子怎么吃啊？也是可以用到银杏的。那有一些小孩子他身体还是会虚一点，他会怎么样咳呢？他就一直这样，白天和晚上他都会，有时候就咳咳咳这样咳几声，然后没有太多的痰，他就这样咳，而且咳的时候你会感觉他嗓音有点嘶哑。咳到有时候就觉得他说话都有点哑嗓了。这种时候你用银杏的效果就比较好。我们配一个小小的东西，就是萝卜皮。这拿这个跟银杏在一块煮吗？对，我们就是把新鲜的银杏，你就去煮它，大概能煮个10多20分钟的时候，你提前把这个萝卜皮也可以放进去，然后一起来煮，再煮个几分钟就可以加一点冰糖，起锅，孩子喝这个水，也可以把这个银杏果给吃掉，效果很好。他大概喝个1、2次吧，你会发现他就不怎么渴。双击这里点赞哦。